观众朋友考你一下，言字旁再加上一个甚至的甚，这个字该怎么念呢？说来很巧，在新北市政府有两位公务员都有这个特殊姓氏，但他们的读音呢不一样，一个说他姓甚，另外一个说他姓陈，究竟谁的读法才是对的？来听听国文老师怎么说。先生，你有包裹，这个叫徐辉，请问你姓什么？真的好尴尬，包裹送到名字却叫不太出来，因为这个姓实在太特别，言字边再加上一个甚至的甚，到底该怎么念？大家好，我是陈习辉。这位陈习辉在新北市政府水利局高滩地管管理处当处长，职称很长，姓氏少见，但同在市府大楼工作还有一位同仁姓氏也一样，姓甚，这个念甚，同一个字，有人念圣，也有人念臣，其实都是正解。这个字有三种读音，有忠诚、诚信的意思，等同热忱的忱。就是因为少见的关系，所以即使国文老师也都不敢随便点我的名字，因为点我的名字的话，这个万一念错了，很尴尬。姓氏少见，却能一起在新北市服务，也算是有缘。双方都笑称，因为姓氏特别，反而更多人想多认识，相对也获得不少好人缘。郑宪、黄明俊、黄博翔，新北市报道。